这次真是赚大了！闻一下，灵芝有一股药房的味道，但什么味呢？我没吃过啊，没尝过。这么好的东西，先要试一下。那怎么能用手去舔呢？太可惜了，要用舌头去舔。太苦了。哦，黄连吗？这是太苦了。不好吃。大家都知道灵芝，感觉它能让人起死回生，这是真的吗？其实不是啊，它就是一个蘑菇。中国民间自古以来认为灵芝是吉祥如意、富贵美好、长寿的象征。在中国数千年的历史中，关于灵芝的种种神奇的传说延绵不绝，给灵芝增添了不少神秘的色彩。灵芝的传统故事起源于《山海经》，据记述，在往东200里呢，就有一座叫做孤瑶山的地方。炎帝的女儿瑶姬死后葬于此，并化作了瑶草，叶子都是一层一层相互重叠的。女子服用后呢，就能变得妩媚，讨人喜爱。灵芝在世界各大洲均有分布，其中绝大部分生长在热带、亚热带和温带地区。中国是灵芝资源分布广泛的地方。它一般生长于有散射阳光、树木较稀疏的空地，枝类药物始载于本经。根据灵芝的颜色不同，将枝类分为赤枝、黑枝、青枝、白枝、黄枝、紫枝，一共6种。本草纲目呢也有记载。这灵芝的表面有一层这个粉啊，这个就是它的孢子，是从这里来的。我们在解剖镜底下看一下它的细节，很多很多的小孔。当灵芝成熟的时候，孢子就会从这些细孔里面弹射出来。我们平时啊说灵芝是按朵算的，这一朵植物学中叫做子实体。这些药用的灵芝现在很多都是栽培的，人工去种植的，野生的资源越来越少了，我们一定要去保护好，无论是动物还是植物还是这些菌类，我们在野外都要去保护它们，不能去滥采滥挖。